调就一条线下来，去这边开，开起来。对啊。垂直下来了是吧？对。两边平行。嗯。手机还剩下10%的电。顺便开一下打码机了。开哪？两个啊。看它跑边，如果它跑边一边多一边少，这哪边多就往哪边平移。这个有多吗？没多啊，不多啊，现在可以。